平交道前，栅栏已经放下来了。骑机车的老翁却连人带车被困在平交道内，动弹不得。两名员警在栅栏外不断向老翁喊话，要他赶紧离开平交道。先熄火，先熄火，先熄火，人出去，人出去，人先出去，人出去。 眼看火车就要到来，员警见情况紧急，立刻上前协助老翁脱困。来，两名员警一人帮忙推车，一人帮忙抬起栅栏。就在老翁脱困之后不到30秒，火车随即抵达，过程相当的惊险。只是老翁的对话令员警哭笑不得。 重回现场，火车即将抵达的时候，栅栏迅速放下。当时老翁并没有闯平交道，只是他的车速较慢，而平交道栅栏放下的速度过快，导致老翁受困。开出的时间也大概几秒钟的时间。拍出完以后，列车经过，大概是有30秒的时间。老翁受困平交道，一时紧张，不知道该前进还是后退，所幸员警即刻救援，化解异常危机。记者张敏宏、黄总、SNG